大家知道这个是什么吗？它既是一个柜子，也是一个桌子，功能非常的丰富，而且外形非常好看，所以我入手了，13200日元，来自日本的 GRN Outdoor。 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就把它搭建起来给大家炫耀，不是演示一下。变身，香香，这个就是它的完全体，它顶部是一个拼接木色的铝桌，露营的时候呢，你可以往上面放一些东西。打开桌板呢，你可以看到这里有一个 Made in China， Nice。打开桌板呢，你可以看到里面就是一个非常大的储物空间啊，你想往里面放什么都可以。我个人倾向于往里面放各种各样要吃的零食。我发现它的桌板这里呢，还有一个很好的细节，卡榫呢基本上都是在这边这一侧，这边是没有的。这样做的好处就是你可以非常轻易的打开一半，然后去拿或者是放一些东西。那它内部呢，除了大之外，密密麻麻全都是登山扣，可以挂一些垃圾袋，然后去把它作为一个垃圾箱去使用，甚至你还可以多挂几个垃圾袋进行垃圾的分类，是吧？它的正面一侧呢，还可以安装一个拓展的收纳边布，可以放一些露营用具，或者在家的话，你也可以放一些遥控器什么的，还是非常不错的。GRN Outdoor 是日本一个非常专注于潮流的户外厂牌，他们有一个非常可爱的鸭子 logo。老实说，这就是一个收纳桌嘛，结构玩户外久的人也熟。但是因为有了设计跟细节，所以整个装备都在发光一样。不知道这样的装备有没有俘获屏幕前少女猛男的心呢？